昨日官家举止过于荒悖，党项人从后唐时便隐隐割据河套，自成体系，怎么可能就五万精兵从葫芦河过去？稳扎稳打一股而下，官家的意思是国朝百年未曾覆灭西夏，反而损兵折将，以至于有今日之碍，并非是说什么从哪儿打。依我看，官家也不是在说什么损兵折将，这是项庄舞剑意在沛公。怎么说？关键正在于文武之士的字，官家今日怒气，首发于齐军，隐身于马政，最后落于西夏。但那只是以这些事情为例举。 最后发力的地方都在文官管军，误国误军之上，有道理。什么叫例举？前日底报上的词汇“例举与杠杆原理”四两拨千斤那篇《元学》文章，我在家试了。还有曲端，这厮最后言语真真可憎，一定要重重弹劾于他。先天下之忧而忧，后天下之乐而乐，范文正公这种千古名臣，竟也成无能之辈了。曲端算什么东西？弹劾他又有什么意思？此人不过是一烧读了些书的嘴里武夫而已，不值一提。而且此人位居于银都统，官家不动他。 也无人能动他。下官倒觉得官家确系项庄舞剑意在沛公，但此沛公非是文武之治，怎么说能怎么说？还记得当日韩世忠部做乱戏杀御史的事情吗？赵相公便是从中险死逃生出来，后又带着官家去见韩世忠的，才有后来一跃被任命为淮南两路转运使之事。而且昨日官家也亲口说了，待到天下安定，以文之武是对的，这又如何？你们看了点赞点关注没有？这说明官家心里是有谱的，知道五人行事荒悖，而此事强调文武之治。 本意在于强调战时，说到底还在北伐二字上，或者说是在战和二字上。果然不能和吗？不光是不能和，怕是将来除了金人之外，还要着力西夏、大理、南越，便是高丽也说不定。这就对上了。对上什么？底报上的华夏一体，九州一统之论，大约的意思就是自古以来的地方就该是本朝的，拿不下来就是不孝子孙，你们都不看底报的吗？自然看底报，但是你不说，未尝枉此初想。今日看来，官家处心积虑，不过一句话罢了。 千难万阻，就是要打下去。底报越来越重要了。偏偏胡权又是个那种性子，胡权虽说是一力主战，但毕竟是正经文官，对屈端这种人也是不喜欢的。就好像王不堂也是主战，但却跟屈端是生死仇人一般。能否借着两位的力气，指着文武之论、西夏之事，集中批判、弹劾一番屈端，或许能如此。但终究难在大局上有为，便是屈端也未必能动摇。毕竟官家对这些武臣太过维护了。哎。 也不知谁能说动官家，我自然知道说不动官家，但能否以此让他们内中起乱呢？须知主战之人也分文武的，不是每个人都如岳鹏举那般洁身自好，也不是没人都有韩世忠那般泼天功劳。屈端便是诸将中最大的漏洞，此言有些过了。下官有一言，官家为何不能是天热上火，又遇到战马一事，结果真的来气了，肆意胡骂一通？为何一定是项庄舞剑意在沛公呢？就在场面不知为何渐渐冷住之时，清风楼上，吏部尚书刘大中忽然闻得窗外一阵熙攘。 然后好奇询问外面何事喧哗，不用去看，便有监察御史李经理刚三弟脱口而对：“不谈莫忘了，明日便是玉佛节了，京中十大寺除了相国寺不能做大法事外，其余九家都还是要做的。这几日城中最是热闹，中书舍人范宗颖也笑了。不错，玉佛节后，瓜果蔬菜便多起来了，各家大店自酿新酒也要上市，东京城内的市场景象便要为之一新了。昔日在京中，下官最喜欢的便是这青风楼的新酒配新杏。在场众人。” 厨子御史中丞李光以下，多是随之轰笑，都说下一巡休沐，一定要一起来此处尝尝新酒配新杏。而有知机的下层官吏，更是直接换来清风楼的老板预定了本楼新酒。而闹哄哄中，众人暂且按下今日官家肆意无端之言语，稍作歇息，便又说起了渐渐恢复的东京各种风物。但说来说去，却还是不免说到官家。然而闹哄哄中，礼部尚书刘大中忽然想起一事，复又好奇出言。 玉佛节岂不是佛诞日？那敢问正经诞节皇帝生日是哪日？如今官家的诞节又取了什么名字？此言一出，座中纷纷愕然，然后居然无一人知晓，却又不得不去看向时常伴驾的中书舍人范宗颖。然而范宗颖想了一想，居然也是满头大汗，一时无言以对。见此形状，一直未曾开口的国子监祭九成宫府道士脱口而出：“老夫倒是晓得此事，新诞节取名是天生节，应该是在五月念一日。诸位之所以不知。” 是因为官家登基前后四次天生节，只过了一次，却是建炎元年登基后不久，正逢诞节的缘故。而诸位便是范舍人，也是天生节后才赶到南京的，所以不知倒是天圣节，也就是元佑太后生日间，四年间历常放假，赏赐都还是有的。清风楼上，因为补发了俸禄而手头宽绰了许多的这些朝廷大员们，一时沉默，皆不知如何相对。便是陈公府之交，此间官职最大的御史中丞李光也捏着胡子，一时不语。而沉默之中。 陈公府也继续喟然相对，适才你们说了半日，老夫只是不言，不是因为老夫觉得诸位说的不好，不对，恰恰相反，我一东南人，素来晓得北伐确实劳民伤财。
也确实知道北伐会有种种艰难，更晓得官家确实任性，对武官也确实偏袒，但那又如何呢？总越不过一个以身作则的。都说如今朝廷重武轻文，我也觉得如此，把八成钱粮都砸给御营当然不对，但如今你我都补了俸禄，在清风楼上喝酒，官家尚在后宫鱼塘梗上啃羊头，哪来的脸弹劾此类事端？众人情知陈公府是李光至交，又是国子监祭酒，而且资历深厚，也不敢轻易反驳，只好去看李光与刘大忠。就在李光欲言又止之际，陈公府自斟了一杯酒一饮而尽，方才冷冷相对自己老友：老夫再说一句，诸位莫非以为几位宰执都是废物吗？便是张俊、陈规一意奉承官家，赵鼎、刘基两位都省正经宰执可有半分德行，政务上的不妥。而今日马政、西夏之论，他们为何不当面驳斥？依我看，其中固然有官家怒气勃发，必是避其锋芒之意，但取端内司官家如今不吃几万头羊，使赵相公、刘相公他们没法说。李光、刘大忠以下许多人都感慨一对。陈公府妇又看向范宗颖：范舍人，你是朝廷出了名的年轻俊彦，长得白白胖胖，面无瑕疵，每日出门都要抹粉涂面，每次入宫上朝都要私下拿袖中铜镜照上数遍，大家都喊你三赵舍人。而且你跟我一般，从建炎元年便随行在活动，自南阳开始更算是天子近臣。那我今日有一言问你，官家也是出了名的容貌端庄，在打扮上面可有你三分辛苦，而你又敢不敢上个奏书，弹劾官家爱慕虚荣，铺张浪费呢？范宗颖尴尬不已，愈发无言。而陈公府一语既罢，却已经干脆离席起身，然后拱手相对，惊得满座一起起身。陈公府也从容长身而对：今日座中至少一半人都是老夫故友至交，咱们本该言谈甚欢，便是日后来喝新酒尝新兴，老夫也绝无理由推辞，但老夫也有一肺腑之言说与诸位。其余人面面相觑，多以失措。